有些小伙伴的驾车习惯只能用一个猛字来形容，车辆还没停稳，直接挂入 P 档啊！倒车的时候，车辆没停稳，也挂入了这个停车档 P 档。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会对我们的车辆造成多大的伤害？那么本期咱们就聊一聊这个话题。首先，我们了解一下我们自动挡车型 P 档的锁止机构，如图中介绍了一下，一般是由锁止齿轮和一个锁止自动爪两部分组成。如果在正常车辆停稳的情况下，那么我们这个自动爪是刚好卡进这个齿轮中间这个凹槽内部，防止车辆的移动。如果在我们车辆还没有完全停稳的情况下，那么自动变速箱的输出轴呢还在转动，那我们的这个齿轮也跟着在运行。那么如果这时候你推进 P 档那么情况是这样的，这个齿轮的凸起和凹槽，我们齿轮卡进去的时候，那么这个齿轮在动，就会发生这个跳齿的情况。如果小伙伴还没有完全理解呢，那我们可以打一个比方，小时候大家都比较调皮看见那个转动的风扇的叶轮我们都希望拿根小木棍戳进去，让这个叶轮停止转动。那么如果你拿的木棍小一点呢，那可能在戳进这个风扇叶轮的时候小木棍会被打断，或者呢那个叶轮是塑料的呢，你木棍比较粗，那么这个风扇的叶轮又会破损。一般在倒车的情况下，我们的车速不会太快，速度在5码左右。如果此时车辆没有停稳，我们直接挂入 P 档。虽然我们的变速箱会有一个冲击，我们也能明显的感受到，但也不至于造成很大的一个伤害。但长期以往的都是这样操作，肯定对我们的齿轮是有影响的。另一种情况，在车速比较快的情况下，我们采取了制动，认为车辆已经停稳，其实车辆并没有停稳。此时我们把档位推进 P 档。由于此时车速比较快那么变速箱输出的这个动力大于我们制动的这个抓力，那么此时这个自动爪在齿轮之间进行跳动，在这种情况下，对我们的变速箱其实伤害确实是比较大，很容易造成我们的这个爪断裂，比较严重的情况呢，就会把我们这个齿轮也给打断。最后一种情况就是把我们的车辆停在斜坡上，那么此时你把档位挂在 P 档上，那么由于车身的自重全部压迫在这个道路是倾斜的，那车辆的自重全部压迫在我们的自动爪和齿轮上。那么如果此时发生一个追尾的情况呢，那么对变速箱的影响就是双重的一个伤害。所以，请大家在平时用车的时候，尽可能的把自己的车辆停放在一个比较平缓的路面，等车辆停稳以后再把档位推进 P 档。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不同的意见也可以在屏幕下方给我留言，我们下期再见。